生结束，所有人埋头猛吃，左手热狗，右手灌水，一口接一口，忙到停不下来。 美国纽约举行年度国庆热狗比赛，有大白鲨、大胃王之称的 Joey Chestnut 11度参赛，连拿冠军。这次再度投入战局，10分钟内吞下71份热狗堡。尽管比起去年少了3份，但靠着暴风进食，横甩17名对手，蝉联第12座冠军宝座。I love pushing myself on this stage, and I'll be back. 女子组同样也是常胜军，由33岁的日美混血 Miki Sudo 连续6年拿下冠军。 只见他扎起马尾，抓起热狗就往嘴里塞，甚至把袖口当纸巾，吃几口就擦几次。当旁边人猛灌水时，他早已经领先吃了10份。Honestly, I just had to dig deep, and it was really thanks to the crowd and the support and love and help from some of my fellow competitors. 去年吞下37份，但 Miki Sudo 这次只吃掉31份热狗，成绩略显退步。不过2位冠军还是轻松卫冕，各自拿回1万美金，更放话预告明年还要再战。3立新闻黄琼慧报道。